西北太平洋在昨天，连续形成了两个台风，分别是第15号台风电母台风以及第16台风普风鹰台风。从今天早上8点的资料上来看，我们先从台湾西南方的电母台风开始看起。这个台风在今天早上已经进入了中南半岛了，受到陆地的破坏，强度进一步的减弱，已经在上午8点减弱为热带性低气压。而今年的第16号台风，目前在台湾的东南东方大概2200多公里的海面上。这个台风未来会持续的发展哦，那不排除有机会达到中度台风的等级。那路径上面的话，会先以偏向西北方向前进，到了下个礼拜会接近琉球以东海面。那路径上的话，会开始转北，甚至转向东北。方向前进，所以距离台湾的话，算是离台湾是并不会太近的，因此对于台湾的影响上几率是非常小的。不过我们还是要留意哦，在台风下礼拜27号之后，逐渐接近琉球以东海面的时候，还是有可能开始为我们的东半部地区、基隆北海岸跟恒春半岛带来长浪的现象。所以下礼拜要前往东半部地区上述的海域。海边活动的话，要特别留意浪况的部分。至于在台湾附近的天气的话，我们先从今天凌晨的地面天气图开始看起哦。那这两个台风其实距离台湾都非常的远哦，所以对台湾的话是没有影响的。台湾今天的天气主要是受到大陆高压的影响哦，那在它的影响底下，稍微带来了一些东北风哦。所以在今天清晨开始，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面可以看到，在东部外海开始有一些零碎的云系发展起来，那也开始移入到我们基隆北海岸的陆地上，带来一些短暂的阵雨。那我们预计礼拜五、礼拜六，今天、明天，在东北风的影响底下，在基隆北海岸、宜兰可能会有比较大的雨势出现，花东跟大台北地区也可能偶尔会有些短暂阵雨出现哦。那在桃园以南地区的话，则不受到东北季风的影响，则不受到东北风的影响哦。所以在温度的部分的话，还是比较偏高的。那中午过后，在近山区以及在嘉义以南地区，还是会有午后热对流发展起来，带来一些局部的雷阵雨。这部分的话，还是要请大家留意。那这样子东北风影响的天气形态呢，大概会影响到下礼拜一。下礼拜二之后的部分的话，水汽有减少的趋势。不过我们预计在东半部地区还是会有一些些许的降雨，西半部地区的话，则还是持续典型夏季的天气形态。中午前后温度是比较高，那在山区的部分以及南部地区，还是会有午后雷阵雨的现象。以上是未来一个礼拜天气的说明。